抓。8点钟刚响亮的日夜没拉长，我想要慵懒地靠在你肩膀。喂，姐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啊，怎么了？那你看一下手机嘛，我发了100多条微信给你。哦，不好意思。我听说这次品牌方想要拓展年轻市场，做一些年轻化的尝试。你写提案的时候可以往那个方向靠一靠。年轻化吗？好的。庄玉属红腹灰雀的吗？怎么行踪这么飘忽不定？怎么了你？于小姐之前跟我们也是有过合作的，对我们品牌定位应该很了解吧？是的，所以这次我做了一些新的。既然了解，于小姐应该知道我们面向的是高端用户。这份提案把我们的定位和普通平价快消品混淆，未免也太不专业了。陈总，是这样，我们合作这么多次了，贵品牌的定位我们当然清楚。美人呢，这次也是想做一些新的尝试，如果有不合适，我们还有调整的空间。是吗？于小姐也是这么想的？当然，我们的时间很宝贵，于小姐有什么想法，麻烦先尊重一下我们的时间好吗？当然，要不我们现在就开始。那个陈总，您看啊，首先我们第一部分对市场回顾。哎，陈总，这次不好意思，陈总，那个一会儿晚上我自罚3杯，好吧？让琳达先送你们，我进去跟美人再聊2句。琳达送。陈总这边请，不见不散啊，晚上。提案怎么回事？临时修改，你不再跟我确认一下吗？对不起，是我草率了。好在合作不止1次了，人家没多说什么。你也算有经验了，怎么会犯这种低级错误啊？我现在就会去改。等会儿，你瞅你那个脸色，我这边要去应酬，没法送你，帮你叫个车。不用了，你快去接客吧，这点小事我自己还是可以搞定的。走了。路上注意安全。上次妈告诉我们那个治疗感冒的偏方是什么来着？恭喜老大获得访学录取。来了。怎么才来？候鸟
飞向森林里，在光线中穿行，遇见雨后的天气，遇见某个人。偶然的回忆，然后孤单世界都变轻，脑海里的声音怎么会必然被治愈？两个人的世界，骄傲的存在，就是我向你走来。你突然闯进来，心也跟着打开，告诉我这瞬间能变成未来。两个人的期待，像梦一样精彩，候鸟循着光而来。森林的光盛开，等候鸟飞过来，确定你是我的未来。决定飞向那颗星，在人海中穿行，遇见最好那个人，候鸟和森林，约定勇敢的回应，然后我的世界也变轻。我心里的声音，在这一刻都是关于你。两个人的世界。啊，原来是梦啊！温度已经降下来了，只是还有一些感冒症状，感冒药挂在门把手上，睡醒记得吃药。什么情况？我不会还在梦里吧？你怎么来了？你好点了吗？挂在门把手上的，你点的外卖啊？完了，这梦做的也太狂了吧！你先量个体温吧，你家体温计放哪儿了？你怎么知道我生病的？大美跟我说的呀。你怎么回事啊？前几天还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感冒了？啊？我没事儿。偏方就是多喝热水，多睡觉。烧得厉害吗？姐夫在你旁边照顾吗？我跟姐夫说了。姐，你好点没？好了，全好了，你别告诉妈啊。小美，你病了吗？严不严重啊？能接电话吗？小庄在你边上吗？去医院了吗？奶奶，你这个大喇叭！没事。我上午送庄慧回家，记得吃药，有事联。我上午送庄慧回家，记得吃药，有事联系。差不多。我好想死啊！你想死啥呀？你这温度都下来了。怎么回事啊？脸怎么还这么烫？你怎么一脸短路的样子？原来昨天晚上不是做梦。什么梦啊？本来是美梦，现在变噩梦了。
怎么回事？我怎么感觉闻到了一股八卦的味道？你有试过把自己喜欢的人往身上硬拽吗？不至于反应这么大吧？是不至于啊。但这才哪到哪儿啊？这一般爱情剧尺度大概也就到这儿了。所以对方也有可能根本没把它当一回事。这可能当一回事儿也还挺好的吧。好在哪儿？好在你们的关系会更进一步啊。真的吗？我怎么觉得也有可能更退一步呢？不会吧？那也是他先主动的呀。说不定对方只是出于人道主义精神，而且也不能算是先主动吧。我喜欢的人就是你，李甜甜。那他都告白了，那怎么能是出于人道主义精神呢？哪有告白啊？我的意思是说，他都是明明白白的过来照顾你了，那守护值都拉满了，就差那临门一嘴。哎，可惜。甜甜，我觉得你哪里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哦。哪里不一样了？你跟你那个霸总怎么样啦？是不是？可以啊，进度够快的。那是啊，会员才能开3倍速。你别说我了，你现在虽然身体是好了，但也要好好休息。你要吃什么？我去给你做。我的妈呀，这碗粥还是热的哎！哇，什么时候做的啊？从这个温度、这个粘稠度还有味道来说，我猜测这走了应该没超过1个小时。这个田螺教授可是守候了整整1夜呢。至于吗？一碗粥，你感动的要热泪盈眶了。教授做的粥，那可是知识的粘稠度。什么？张宇的厨艺真的没得说。羡慕。羡慕啥呀？你有你的霸总，想吃什么吃不到。喝了你的粥，感觉好多了，辛苦了，谢谢你哦。哎，对了，你平时身体不是挺好的吗？怎么突然就生病了？可能是急火攻心吧。作业没写好，被老师骂了呗。还有你不会写的作业呢。这么快就回来了，瞧你开心的样。小帅哥，美人姐姐，你生病好点没有？要不要吃点冰淇淋降降温？你怎么也知道？哦，于美男跟我说的，我不知道你喜欢吃什么口味，就每种都买了。进来吧。甜甜，你以后报天气还带喇叭干嘛？带大美得了，这传播力度比喇叭都强。哎，以后助攻还是得自己来，碰到个不靠谱的，这托尼还能带出水来了。美人姐姐，吃一个吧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生病哪能吃这个呢？上火。我吃。就一个，不行。我的 CP 我来守护。好了，你的慰问品我也吃了，你可以走了吧。小帅哥，你刚报到，最近应该很忙吧？还好吧。你这个点不用去个学校什么的吗？
这会儿还没开学呢，没事儿。请神容易送神难，大美只会添麻烦。你生病就别玩手机了。我说，谁想玩啊？还不是老师催着交作业呢吗？哦，对了，你刚刚说作业写错被老师骂是什么意思啊？啊，美人姐姐也被骂了？谁这么过分，敢动本少的朋友？人在江湖飘，受点气很正常。再说这次本来就是我的问题，弄错了客户的需求。什么客户这么烦人？美人姐姐，你放心，以后你的广告我包了，一句话的事儿。你千万别，我接拍显胖。啊？知名富二代疑似包养过气网红，第二天我的胖照不就出去了？不行不行，我还没有做好心理准备哦。不急，你什么时候准备好了，随时跟我说。美人姐姐，那在你准备好之前，有什么我能帮你的？信息是我助理告诉我的，不过也怪我草率，没再去证实一下。会不会是你的助理听错了？或者他被人收买了？怎么可能？小芳已经跟了我好几年了。小芳，我们公司也有叫小芳的。真的？那你跟你老板说了吗？怎么能跟他说？我老板这个人对工作要求非常严格，要是让他知道是我助理的问题，还不知道会怎么样呢。虞美人这件事查清楚之前，你不用干嘛。秦总，我是真的为了美人姐好，我绝对没有别的想法。秦总，好了好了。老板也太吓人了吧！哎，我时间差不多，我得先走了。啊，你还没吃完呢。可是我只请了半天假呀。于显这小子呢，我得把他气顺走。不好意思，先生，我们机器好像有点问题，要不我修好了待会儿找你。没事没事。哎，不行了，我真的来不及，我得先走了。你记住啊，男二虽好，但是观众呢还是长官配哦。我走了。好啦，约会就迟到半个小时，看把你给着急的。我不是约会，是工作，而且说好请半天假，那就半天嘛，不能因为老板好说话就占人家便宜吧。走啦。哎，你要是要占便宜，那我可就不困喽。不困喽。走啦，拜拜。什么黑卡、白金卡，关键时候一个能打的都没有。怎么去这么久？掉进去啦？啊？叫什么？啊，美人姐姐，你想掉哪里啊？我都陪你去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等一下我还要去公司一趟，虽然我老板很可怕，但还是要跟他商量一些对策。服务员买单。先生，机器修好了。好。怎么能让小朋友请客呢？美人姐姐，你为什么老把我当小朋友？下次你来请。你又说下次。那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晚吧，怎么样？吕姐，还记得在清水村我说过那个我还没想清楚的问题吗？现在我已经想清楚了，我喜欢庄宇。这么直接吗？喜欢一个人，就算我想掩饰也掩饰不住的。好了，别说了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吧。你这么好的男孩子，日后不必见我，去见你喜欢也喜欢你的人吧。美人姐姐，我佩服你的勇气。佩服我？这算什么？其实我也还没给郑卓表白呢。庄教授他这次把论文写成了，
得到了海外顶尖学府的认可，他这一走这么棒，不愧是我喜欢的男人啊！那你们这……哦，对，我们还得庆祝一下，是吧？还是你想的周到。庆祝？不行，我得先去把公司的事情搞定。那我先走了啊，你慢慢吃。不是。喂，俊总，我下午来趟公司，你在吗？ 哇，我们公司什么时候还有下午茶？哎，放那，那不是给你吃。俊总，不是我说四舍五入，你也算人到中年了，血糖血脂都要控一下，我这是在帮你好吗？少废话，刚生完病能吃这个？和钱钱一样小气。对了，这次来是想跟你说说上次提案的事情。正好我也想跟你聊这个，你会不会觉得是有人别有用心，从中误导？不会，肯定不会。我一人做事一人当，跟别人都没有关系。我不是说公司的人，是你得到的错误信息有没有可能来自于竞争对手，比如夏之？那更不会了，我已经震慑过他了。震慑？就你？啊，你别瞧不起人，我可是很厉害的，好吧？哎呦，来，说说你怎么厉害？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我和夏至其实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过节，误会解开了就好了。确定？嗯呐。你不想说就算了，这事儿我已经让琳达去查了，不管是谁捣的鬼，我都不会放过他。不愧是俊总，有魄力。其实我来就是想跟你商量一下，有什么办法可以弥补一下之前的过失。之前那个方案虽然稳妥，但我总觉得有约会啊？没有啊，你要是想聊我奉陪。我不想，你没有约会，我还有呢。哎呦，病刚好就这么有精神，这就是爱情的力量，你不知道了吧？别的我不知道，但是我知道，咱俩现在属于相看两厌。哎，赶紧走，谁也别看着谁。哎呀，俊总，你别这么说嘛，在我心里，你还是永远的超级帅的。停，打住，停，免了啊！你的这些溢美之词留给你那教授说去吧。啊，你知道就行，正好我也懒得说了。那个方案就按咱俩说的改吧，退下吧。知道了，拜拜哦。俊总，你干嘛？你看看我这个发型到底 O 不 OK 呀？OK， 非常 OK， 你赶紧走好吧，算你帮我忙。再见。你这对病人什么态度？去打卡，我不想再见你了，今天，拜拜。甜甜，你在哪里？我来接你。小心点，别摔着了。那家店很火的，吃完了就吃不上了。好，去。慢走。哎，小心！晨晨，我是谁？手这么凉，病刚好，要多穿些衣服。你怎么不猜我是谁啊？还能是谁啊？这么矮，我还矮啊？外面风大，要多穿些衣服。嫌我矮还走这么快跟着我干嘛？走得不快，腿长而已。有
什么了不起的？火腿也不成。给你这什么？吃的。哎呀，快点邀请我进去啦！这个甜品怎么连勺子也不给我呀？谢谢。你看，要不是吕简跟我说，我都不知道你的论文已经写完了。